哎，我们去看小熊猫好不好？好。好，走。老爸，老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去找蛇猫呀！我们走吧，爸爸。走，往前走。走吧。好，好，走。动物园马上要开始了。我走了。我们要检票。往前走，检票。包包。这是我的包包吗？你的包包在哪里？哦。哦。它出来了。它出来了。走。我的会出来了。对呀，走，往前走。往前走。听话。这边，这边。飘，你怎么影响？我跟我念了吧。看到没有？往前面去看，看前面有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我不知道。这是什么？它可以张开嘴巴呢。把它张到嘴巴了。嘴巴大不大？大。好奇怪，跟它的嘴巴大。你好。你打招呼，哈喽。它为什么会张开嘴巴呢？它要吃东西呀。是这样呀。对呀。它为什么闭着眼睛呢？它要睡觉呀。我们好，我给你拍个照，我们再去看火焰鸟。来，看爸爸。咦。我们就看火焰鸟。爸爸跟爸。看一下，可不可爱？它好可爱呀！谁可爱？火烈鸟。火烈鸟好可爱啊！宝宝。火烈鸟宝宝哪有宝宝？哪有火烈鸟宝宝？火烈鸟宝宝在火烈鸟妈妈肚子里面。哦，火烈鸟宝宝在火烈鸟妈妈肚子里面，你怎么知道？它会出摊的。哦，好，我跟火烈鸟合个照，不怕。好，抱着你把猫猫抱着就不怕。好，爸爸扶着的，爸爸扶着。等回头，看爸爸。咦，你说火烈鸟，可不可爱？哇，鹦鹉，有鹦鹉。我看到手机里面有鹦鹉啦。哇，你看鹦鹉。它好像在吃南瓜耶。在吃南瓜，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在吃南瓜和玉米？是不是在吃米？你看这个 ，Hello， 你看打招呼 ，Hello， 可不可爱？走吧。好，鹦鹉可不可爱？换一个小动物吧。换一个。好。小熊猫在哪里？小熊猫在干什么？这边看吧。那里还有一只。哦，这有一只。它没有睡觉。它没有睡觉。它在走路。它在找。你看，交朋友，你跟它交朋友。看爸爸。咦？它在干嘛？吃东西吗？它在找东西吃。哦，可不可爱？哇，好可爱的。好可爱。它在爬树。喜欢小熊猫吗？喜欢。你看，好跳得过去吗？你觉得？跳不过去。哟，跳过去了。它跳过去了，可不可爱？看那是什么？你个斑马，是不是？会不会说你个斑马？啊，宝宝。你看兔子。一个兔子。你说你个斑马。一个兔子。哦，一个兔子。你不会说。哎，那叫狼，看到没有？你跟他打个招呼。
跟狼怎么打招呼？狼怎么叫？它过来了，狼过来了，狼过来了，它到你这里来了，你看，它来找你了，它来找你玩了。你是不是把它给叫过来的？你说嗷，它就过来了。它过来了，它们眼巴巴的看着你，你是一坨大肥肉。你还叫，它狼都引过来了，哥，狼都引过来了，它还叫，不能叫了，狼要引过来了，不能叫了，不能叫了。我跟你说，你在他们眼里面就是一块大肥肉。我们去坐那个车吧，走。你说准备开车，开车。看到那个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哦，好大一个！哇，它在吃肉呢，是不是？找记着吗？老虎是怎么叫的？狼呢？狼也是嗷呜。熊呢？熊是怎么叫的？狮子是怎么叫的？都是嗷呜。好玩吗？好不好玩？好玩。握手。哎，你看个鱼，哇，好多个鱼，看到没有？又好臭。这鱼怎么叫？在哪里？对呀、飞走了，是不是？飞走了。快走！你好呀，看到没有？你好，不要紧，你没有吃的，它不怕。Hello， 好大的奶牛啊，它来啦！它在吃草，跟它打招呼 ，Hello， 奶牛，我帮帮你。好，扶好。好。臭吃饭去。这好不好看？好看啊！你要吃什么？搞个玉米的好不好？玉米的。玉米的。来，用餐礼仪。好，吃吧。好吃吗？好不好吃？香。你看爸爸。它是我的。对。哦，你要布丁吗？好。太好了。来一个，谢谢阿姨。把手都擦。爽呀！
要吃这个虾虾。好，嗯。汤水酱，哎呀，辣了。嗨，我是小五，您的餐品到了，请自行拿取哦。面面来着，面面。蛋黄哥哥现在不在呀，那我把蛋黄吃掉好不好？是不是？干杯！干杯！干杯呀！干杯！啊，嗯，啊，好的好的，好吃吗？啊，啊，你吃完了？啊，你赢了，我最后一口。嗯，好吃吗？